问题给我，我就会讲问题要怎么解决。早期做地下水的人都是搞数学模型，植物上的地底下的行为了，水的流动行为了，或是污染物传输行为了，完全数学没法掌握得到。因为我在美国学的时候，就刚好学到从统计的角度，大尺度问，用统计学去解释，要把微观的东西弄得很清楚。那从微观的角度去慢慢累积成巨观，就不会出问题。地下水的东西呢，你从肉眼地表上看不到，即使你有办法把地表打个洞下去，你想想看，你能打多小的洞？土壤颗粒是硬的，你钻不过去的话，变成要打很大的管，很大的洞，看到的现象就可能不是那种微小东西的现象。你只要能够量到非常细，那你就可以看到很实物的、很真实的东西。所以我就想说，国外既然可以做得到，那我们国内为什么做不到？那后来就再仔细去看。国外的设备相对我们的国内设备小很多，地层下降要解决的话，那中的问题呢，我们就想到用地下水补助的方式来解决。你补助的水到哪里去了？一直问我这句话。因为这样的挑战之下呢，我就想出我刚讲的那种微观的设备出来。那传统设备只能看一个点，我的设备进去我可以看很多点，这放在现场，我随时都可以做监测，垂向的地下水变化，甚至了解三维空间的变化。学生的好处就像一个海绵一样，新的东西给他，他吸收得很快。我会建议学生就是能够跨领域的东西，尽量自己去吸收。但是你不要忘掉你的基本功你要学的这一块。像我是念环工、念水利的，我就把我的基础的数学、物理跟流体力学这些力学东西我都学好。大学里面，我们工学里面土机电化4个领域的科目呢，基础科目大概80%就是一样的。所以你如果把这些基本的科目读好的话，你要跳到另外领域去的机会其实还是有的。基础科目学会之后，你的跨领域东西，像 AI 的东西，你两个合并之后，现在你可以走得更快，搞不好你会比他们专业的也还厉害。AI 是个好东西，在你没有背景之下，它可以很快就提供你一些资讯，但是因为它只提供你基本知识，剩下部分是它自己 AI 自己衍生出来的。假如你没有那个足够基本知识的人，可能没办法判断 AI 衍生出来的东西对还是错。如果基本功你会的话，你可以从你基本的领域这一块的东西呢，去教 AI 的东西 ，AI 的机器来帮你做，类似深度学习。那如果它做不出来，而且你停在就傻住了，那就表示你被电脑用了。你能够操作，叫它帮你做事情，做出你想要的，这就是你在用它。电脑是你要用它，不是让电脑来用你。大学时代或者研究所时代，你应该坚持你把想走的领域的科目的那些基本科目，一定要把它学会。应该也要去多接触、多跨领域出去，甚至学校社团，如果有机会去实习、人际关系，或者你有机会做专题，透过这些呢，去了解到这些工作你到底有没有兴趣，能不能从这里跟你的所学能够连得起来。我相信你可以对自己很有主见，而且很有想法去决定你的未来。现在年轻人真的都很优秀，他们的那个解决问题能力都很强，所以你要给他问题，给他机会。我就跟学生讲，那要不要把这虹吸现象拿它来发电？我把小水槽里面的水呢，通过这管子拉到了高处，那再让它从高处冲下来。你有没有想过做看？首先是从数学理论上去算它那个拉的高度要多高。流体力学你们不是教你那几个公式，你试试看用那几个公式去算一下。最后他们算出来，老师有机会哦。那好啊，就把设备装起来。你怎么证明你有发电？我说装灯泡啊，不是吗？灯泡的灯会亮，不就发电了吗？让他们把灯泡装上去，真的亮了。哇，他们很高兴。我做成专题报告，学生很有成就。国外跟台湾所有的问题都一样，因为数学的东西大家都一样，物理的东西大家都观念都一样，但是用的方式可能不太一样。台湾的地质变化是非常非常的复杂，所以我们这里遭遇到问题，我们想办法来解决。所以愿意挑战，愿意坚持，你一定会有机会。但做出来的东西比他们好，比他们精准。以我们台湾自己的年轻人，绝对可以发明出很多好的东西，然后带出去帮国家打知名度。我相信你们一定会比我还更有成就。